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也有好一段时间没有发布影片了，这一段时间我在做什么呢？这一段时间呢，我其实去买了一辆我自己很喜欢的车啦，然后搞那些车的手续啊，然后很多很多个过程这样，所以就没有时间去拍影片，也没有时间去发布影片。但是到现在所有的东西终于搞定啦，所以我就可以继续拍影片给你们看啦。今天这一部影片呢，除了想要让你们看看我新车长什么样子之外呢，其实我还想要额外加一点小剧场。讲一讲小剧场呢，因为等一下我是要驾我的车出去，然后我是要去洗车的，然后等一下我会过去阿旺家去载阿旺，然后我突然间就有一个 idea 想要弄他一下。因为其实我跟阿旺呢都认识了应该有十年，最少都有十年了，甚至是十多年。这十多年里面他绝对对我有足够的了解，而我也对他有足够的了解。但是今天呢，我就会假假好像拍 vlog 这样，但是我是想要测试一下他对我的了解有多少。也就是讲我现在买了一辆车嘛，然后我就是买了一辆名车过后，我对朋友讲话的态度开始有一点变拽，有一点变懒惰这样，看他认识我这样多年，看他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我也非常好奇他看我买了一辆车过后，整个人讲话的语气变不一样了啊，变拽了啊，变懒惰啊，变狗眼看人低啊，然后他会不会相信我是真的变成这样呢？因为我们认识了十多年嘛，所以这就要看他对我有没有足够的了解了。 OK， 今天的计划大致上就是这样子，所以话不多说，我们出门吧。 Let's go。 哇，今天太阳好晒啊。 OK， 在出发去载阿旺和洗车之前呢，先给你们看看我的车长什么样子的啦。噔噔噔噔， This is my car。 OK， 开了大门，从这边拍给你们看会看得比较清楚，然后后面的话呢，不拍得到吗？因为有点窄这样子，这个鸟大便，所以我要去洗车。 OK， 整体的车型呢，我先去到那个洗车的地方过后我再拍给你们看，因为现在这边的空间有点窄，我可能拍不到那个距离给你们看，所以我们现在先出发去载阿旺，然后去洗车。 OK， 我现在到了阿旺的家了啦，然后他走着出来了，所以等一下我会找机会就讲一些很不好听的话，然后看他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什么上车啦，这样贵的车载你，你要怎样哦？二老，这样，讲话讲。坐这种名车有什么感觉吗？因为你平常驾的都是那种比较拔辆的车。讲话。不要紧，我们去洗车。现在我要去洗车 ，OK。你有没有看过这样美的车去洗过？你要不要走？你有看过这样美的车去洗过吗？走，不要拍我，不要拍我，我很贵的。我比较好奇，因为你平常洗的是那种比较拔辣的车，这样你有没有试过坐这种名车去洗过？OK OK， 我们去洗车啊，我们去洗车。OK， 我们现在就到了这个洗车的地方，然后 Benny 也过来这边洗车。嗨嗨。然后Benny的车在那边，我的车在那边。你的车呢？你的车呢？我的车跟Benny的车都来了，你的车呢？我是要问你，因为我跟Benny都买了这种名车嘛，像你什么时候要换掉你那辆车？哎，我讲真的，你有钱买吗？你。太阳有点晒，所以我们蹲在美女的车这边。那美女的车极好用，你的车嘞？讲真的，喂，你的车嘞？你看美女的车也可以来挡太阳。你烦你拍么？我拍 vlog 啦，拍洗车的 vlog 啊。人家拍兰溪的 vlog。哎、欸，我不懂你啊，你想那种奇奇怪怪的口碑机吗？无聊啊，众人无聊无聊。我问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吧，有钱买吗？OK， 现在我的车呢就已经洗好了，然后我要把车给他架。
欸，你驾，因为我知道你没有驾过这样贵的车。OK， 你们驾过这样贵的车，然后，我也不懂你以后还有没有机会驾这样贵的车。有。你会操作吗？这种龟车？我可以往下拉。然后我有个问题想问，就是怎么我做 YouTube 买得到车，你买不到车？可以给一个，你可以给一个合理的说法吗？不，你没有买，我要把钱存着先。没有问题，是你就算把钱存着，你也不够买。会加吗？哎，加加加加加，你一定要加，你以后没有机会加这样贵的车。够好呢！我懂太磨了 ，OK， 你要 get 我啊？没有，我是真心 get 你的。你不觉得我变蓝旗了会买车？其实我有一个建议给你，就是如果你也想要像我这样啊，就是加这种名车啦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有一个建议，就是你可以跟你妈伸手要钱。那，可以商量一下。啊，最重要是以后可以加到什么？你跟你妈借一个几百千啊 ？OK 的啦，就是。没有啦，借200块，两百块，200千，然后200千，然后你要买什么车先？你要买的车是多少钱？我就买跟你一模一样的。所以你似乎知道我拍什么了噻？是哎。这样你觉得我在拍什么？可能是出了奔驰，然后像朋友，像多年兄弟呀、啊、什么啊，抓谁一下这样。你的想法差不多是这样子的。嗯，果然是很足够的了解啊。可是错了，我单纯是拍一个 vlog。然后我以上的那些拽你呢，都是真正的是发自内心的。因为你要知道，喂，不要玩呢。Sorry， 这个撞下去你都不懂给不给得起，你知道吗？OK， 现在就回到来阿旺的家了。来啊，锁匙拿呀，给你动够了，不要动这样多啦，摸不到的锁匙。急需啊，急需。哎，这你的车啊？放马赛克啊！我跟你讲啊，阿言的观众们，我一定报仇了，哎，你的家啊？我一定报仇。这是你的家那位？是也是对啊，你都买不起。OK， 现在我们又回到来沙泡沙了，然后等一下我们等一下子就要出门去打羽毛球了。有人问你要做么咩？没有，但是我想要多么，我想要跟我观众讲。然后你拖出来怎么？我拖你出来是因为我又要给你看到一次我的车，看帅吗？啊！影片发展到这个地步了，你懂。我今天是拍什么吗？该不讲了啊！讲你，那是你几久了？别起这种 content。你不给我，真的是被人讲的。不会有错。怎么嘞？你化成灰了啦，你还是那个死白灯的。所以我死白灯是这样。就爱弄人，但是不至于到这样子啦。如果你真的是到这样子的话，我应该我们也做不成朋友，我也不可能做十多年的朋友，对不对？讲一下啦，你的感想，你出了这样子。我的感想就是应该要分享一下。OK， 我之前呢其实是驾着小蓝，就是国产车 Perodua Glissa， 然后我之前驾 Glissa 应该有驾了4年，我是2016年买的。然后驾了4年，到现在2020年。然后我之前驾这，我驾格丽莎的时候，其实我也很少驾那格丽莎出门，因为那个格丽莎它的冷气是坏了的，冷气有问题。然后冷气要去维修的话，也要1000多块。然后我也想，反正它是很老的车了，就是我也不想再花那个钱去维修那个冷气，所以也就出一辆自己
比较喜欢的车，自己的梦寐以求的车，也坐得比较舒服啦，就在家人也好，在朋友也好，在谁都好，都会坐得比较舒服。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车其实是没有必要买太贵，就是你自己喜欢，你自己你觉得过得去了，然后你觉得舒服了就 OK。对于我来讲，我的人生目标是买一间自己喜欢的家，你是不是一样？一样。认识你这样久，你自己用手指算一下，我再要你几次？便宜再要你几次？你自己懂吗？所以我这辆车出来嘞，就是用来载他们。是，就是、我一出来过，我就跟他们讲，我这辆车出来是时候还债了。我讲你们的车嘞，可以放进你们的 store room 里面，然后用布盖着它，以后就坐我的车出门。所以我们买不买得起不重要，重要是他来载我们。对，你们买不买得起不重要，重要是我买得起就好。OK， 所以今天的片到边结束啦，我也很开心，我终于买了一辆我自己梦寐以求的车，然后可以载我家人、载女朋友、载我的 brother 他们一起出去浪。所以等一下嘞，你有没有要专门出一集来讲解一下你的车？所以等一下我就要载他们去打羽毛球，要出去浪好啦。所以今天的片到边结束啦，拜拜，我们下集。